你们好啊，大哥，大杨哥你好，我小杨哥，啊，拿了你的东西，杨哥，你是哪里人啊？啊，哪里人？广西的，广西的，啊，广西怎么是来代言？来，怎么成卫龙的品牌方了？啊，那你们需要嘛？是不是？好，来来来。来，大哥，你这个介绍一下啊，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卫龙的辣条啊，这个辣条啊，好吃一下好吃啊，但是喂，你说普通话啊，说普通话，兄弟，不，大哥，你正常说，哦，这正常说，对，正常说，我现在我就正常说啊，行行行，我这普通话很普通了，还是普通话挺标准的啊，对呀，很标准的普通话，那你说的喽，啊，表哥表妹呢？嘿。表妹们，你们好啊！哟，怎么了，表哥？这这么晚了，还有这么多人呢？听不懂。现在多少人？57万人，没有了，已经到57万了。大哥，你就介绍哦，你介绍，你介绍哦，你不用管啊。这个辣条啊，好吃下好吃，但是不要吃那么多啊，那个吃多了，那个下面辣，那个火辣辣的。你管他，哎不。你介绍你的品牌啊，老妹儿啊，这个是卫龙的品牌的啊，那个，大哥，你吃完之后火辣辣的，对，什么感觉？你不是他们说听不懂，你好好介绍，你好好介绍，重新介绍，听不懂啊？哎，你好好介绍那个，先称呼一下，啊，先称呼一下他们啊，兄弟们呢？我们那里叫老表，那老表啊，表哥表妹们，你们好啊。啊，大家好，我叫什么呢？你叫什么？你这你、哦、太紧张了，不会紧张。人你现在介绍你的辣条啊，我介绍，对，介绍啊，大家好啊，这款辣条啊叫卫龙品牌的啊，大家卫龙啊，卫龙好不好吃？好吃，有多少钱？好吃，普通话就是这么说的哟。啊，好吃下好吃，就是吃多了，下面有点火辣辣的啊，不要吃那么多啊。火辣辣的感觉啊啊！你说的是下面是菊窝啊？哎，那你们那里叫什么呢？啊，也是叫那什么花啊？啊，就是下面。他们说你是表哥啊？啊，是啊，我是表哥啊。那卫龙辣条，卫龙辣条啊，卫龙辣条丁。听得懂吗，兄弟们？能听懂吗？嗯，不是，大哥，我好像，我觉得你是拍段子的。啊，他们都说你是表哥，啊、表哥是谁？他是、啊、你是？我记得我好像看过他的你的视频。啊？表哥表弟？不，你说一遍，他们都是说你是表哥，什么意思啊？大哥，你有抖音不？我，你说你有没有象征性的东西？有啊。嗯、啊，啥？我也是拍段子的，我也是个段子手啊。你多少粉丝？啊，500。哇，你妈500多万！他说500个，对，500。你怎么个？你称呼一下，怎么个？哦，500个。平时怎么说话？怎么对兄弟们？我说叫表妹们呢。嗯，没事。500个还是多少？500。表哥表妹。500万。你有500万？500万啊！我的妈！你有500万？你是这个品牌什么？啊？你是这个品牌什么？对，品牌方啊。你广西的啊？广西的，你向他们问个好呗。大家好，表哥表妹们，你们好啊！表哥出来了不？表哥出来了。有一个，嗯，有个什么呀？叫我靓仔啊！靓仔叫靓仔，那个是广东的。啊，那广东的啊。然后呢？那个女的你见过那个视频？啊，那广东的是吧？啊，那个叫是广东的。叫我靓仔。啊。啊，那个你没看过那视频、啊？哦，那是广东。叫我靓仔，你好吗？哦，那个兄弟们，你这那个是广东的。啊，那广东的是吧？啊，我们广西。表哥，你抖音号给我看一下呗。抖音号，看一下。兄弟们，先卖辣条啊！想个这个卫龙的，这叫什么？卫龙的，你看啊，这个大面筋啊，大面筋，这个是我们哎，我们上卖一包。我们搞足球嘛，打比赛嘛，对不对？我们看世界杯可以，你看。哦，一包，店里卖300八，哎，4包，5包，38，哎，6包，都拿过来，7包，7包的大辣片，一个3块，3721，21，卫龙大刀辣条，大刀辣条，你的，啊，这个呢？魔芋爽，一袋魔芋爽，卫龙的分享那个分享，
叫什么？没想到也是辣条，辣条，辣条，大包的，对，这是辣条，大大面筋。这26，哎，亲嘴烧，亲嘴烧，兄弟们啊，我最喜欢吃。给兄弟们上26个，26个啊，26个。我跟你说这么多，那日常怎么？日常卖这个东西多少钱？80多块钱。想个直播间，39.9上车。日常差不多六七块钱。39.9啊？日常啊，这不你卖的吗？39.9。辣吗？高，味道还好，不是很辣，有点多了吧？有点多了吧？30，没有没有，你先不管那个，先不管。你是从广西来的哦？啊，对啊，从广西过来的。广西哪里？广西贵港。哦，贵港，你多大了？啊，多大了？我都30了。你有30不？啊，有30了不？有30了啊，这个能不能多吃的？这个不能吃太多，这个。我跟你们说啊，表妹们啊，这个辣条啊，好吃是好吃，但是一次性不要吃那么多啊。吃完了，那个、吃完了，您一下子吃几包的话，你第二天那个下面火辣辣的感觉，火辣辣的感觉，那有点难受哦。你拉起来疼不疼的哦？那要是有火辣辣，疼吗？疼，那肯定疼啊。那火辣辣了之后，拿冰水冰一下喽。啊，冰水那你要不要拿冰水冰一下哦？也可以，拿那个你要受不了的话也可以拿冰可乐冲一冲，拿冰块了还是冰可乐？冰块一下、哦、直接拿冰块冰。你呀，刚才看大哥有500多万粉丝，大哥抖音呢？你抖音呢？我看一下，你真的假的？有500多万粉丝喽？啊，你是做什么的？啊，你是做什么？拍搞笑视频呢？我的妈！哇，这有500万粉丝啊！我的妈呀！你拍段子了，大哥？啊。那你这，我也是拍搞笑段子的，嗯，兄弟们，他真有500万啊，还真有517万，老有意思了，发现，大哥，你这封面违规了啊，那等下就换了，我给你点个关注，又是纹身又是头。这个一会能搞掉我啊！那等下肯定要换量。你不是你平常直面多少人？我平时我平时也就几千人。几千人？你看现在直面多少人？你看我们这直播间。所以说嘛，你看多少？直播间多少？你看多少？报数。6。哇，大哥，你跟森哥啊，森哥也是广西。61万了。对，不怪我说话跟森哥有点像。啊，你跟森哥，你跟表哥，你说表哥表姐点关注的哦。表哥表妹们呐、啊，给我点关注好吗？谢谢你们呐、啊。你好，我给他点一下，很有意思。你这个，我给你点一波。嗯，我看你能涨多少？你觉得你能涨多少？哎，他叫什么？叫什么？现在多少粉丝？现在多少粉丝？你叫什么？你抖音号叫什么？我罩得住。哦，你叫赵德柱是吧？哎，赵德柱，对啊，我们这边老家话有一个赵德柱，叫赵德柱，找不住了，哎呦，别，不行，找不住了，我传喜，我表喜，不，他是听不懂，他听不懂，你表喜，我们这边表喜，我们这边有一个找不住了，我普通话就是饿死，啊，找不住，我们叫赵德柱啊，那你是找得住，我是找不住了，哎，我不行，我受不了了，你可能找得住，我找不住了。我找得住，你找不住。对，你找不住，我找不住，我也走了。录完话找得住。嗯，好嘞，兄弟们，我们给赵铁柱，不是赵德柱点一下，太有意思，这个人刷火箭的那个，来看他涨多少，涨多少？赵德柱，大哥，你不会你大名叫赵德柱吧？涨5000了，你说，表哥表姐给我点关注喽！我的妈！表哥表妹们给我点关注好吗？谢谢你们啦！喂，多少啊？一万哦，再给他点一下哦，兄弟们，好有意思哦。几号麦？3号麦啊，赵德柱，你会说普通话吗？会啊，我这个不就是普通话吗？他这个你这是普通话啊，已经很普通了。我跟你说，对呀，普通话已经很普通。对呀，已经很普通了。对，我那你说一下你们广西的正宗的广西话。兄弟们，给我点关注，你这么说一下。假如广西话跟粤语差不多，你说一下，兄弟们点关注。兄弟们，帮我点关注。哦，怪不得呢。哦，他这个已经是普通话了。对，涨多少了？涨了3.7万。兄弟们，再点下来，再给涨一下。兄弟们，给赵德柱刷火箭的，不是刷船，不是
算什么？哦，抖音一号的直接给他上，兄弟们！哇塞，表哥表妹们太给力了，谢谢你们了，谢谢你们，谢谢兄弟们，谢谢，感谢你们，感谢，感谢兄弟们，感谢兄弟们，哎，不要提，哎，谢谢，谢谢，哎，谢谢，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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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，不行啊，不行啊！哎呀，没有练过，哎呀，跟他们昨天的片不一样，没，好，没练过，没练过。多少了？45,000。哎呀，谢谢兄弟们呐、啊！45,000，兄弟们，我们给他点，真的很不错，这个小伙子啊，你看，就这个几号麦啊？怎么退掉了，东哥呢？啊？随便上个东西就出来了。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出来了吗？出来了啊！一号麦啊，兄弟们看啊，一号麦，我们给这个榜一就是他，给他点一下啊，一号麦，哎，这个红色的关注，看到没？点一下，哎，点一下，你平常直播吗？他平常他直播啊，他拍段子，拍段子，可以看看他、啊。别走了，别走了，直接在我公司待着吧，老兄弟。这个啊，那我就不走了不？别走了，来我在我公司待着吧，太有意思了。